一六亚特山甲学生来合作，摕起着台啊，将这蛤蟆来只台过了，经出着大小平板的蛤蟆好汤来做分级。这个趣味的体验是建功国小的市容教育课程当中的一部分。台南市政府推广着市容教育，辅导了侪侪学校，针对着在地产业特色，发展出市容游客的课程，除了是强化产地到产地的市容概念之外，嘛设计着游客的行程，和学生也是游客真正体验着产业。伊帮忙国小利用着互动游戏方式，让学生了解着沙巴鱼养殖甲相关的营养成分，透过着全盘的奖励方式，吸引着学生的兴趣。那今天最主要是设计一个字幕鱼的一个知识性的活动，就是把鱼的外形啊，让孩子知道怎么字幕鱼的成长过程，从种鱼交配到它整个成长的过程，怎么让孩子去了解他们餐桌上常常吃到的一个字幕鱼粥、字幕鱼丸、字幕鱼酥是怎么成长的啊？怎么来的？另外，这规箱的道具当中，学生背出着一支一支的物件，或是水果，或是菜头，这是欧阳国小市容教育的一项趣味体验。拔的过程当中，他如果拔到红萝卜的话，那我们现场也有展示，实体的红萝卜，让他们可以触摸，也可以了解到叶子跟它的实体的作物是什么。那他如果拔到另外一个农产品的时候，或者是水果的时候，他也可以了解这个水果它是在生长在土里面吗，还是在树上。对，那我想借由多元的方式让孩子有趣的进行学习。今年三季冬的市容教育推广，在着教育部并感激一位东山国小，透过着现场爆米棒来吸引着学生的兴趣，嘛展现着稻米收成了后到加工会当有真济出路。近日的乌麻生产着麻油的安定区，当地南平国小的学生嘛，以着麻油来发展出市容课程。学生麻油蒸着碰饼，衍生出一套饮食文化。麻油，然后蛋跟碰饼，前坐月子的时候吃的，要慢慢压，要慢慢压，然后不能压太快，然后要注意它有没有，就是要开小火，不能用的太大，不然它会烧焦。伊是用游客的这展览成果展，阁好发挥着巧思甲创意，变化出真济多元的趣味课程，相当有看头。南天新闻台以上，台南采访报道。